好好好。驯马切不可如此，你想要驯服它，首先要考虑它的心情，让它知道你是一个好的主人。驯马还要考虑马的心情？自然，万物有灵，你想要侵犯它，它自然反抗，你要让它感到安全，它才会信任你。但是不要急着与它建立联系，这是一个循序渐进的过程。可他为什么一看到你就变得温顺起来了？也许是他和我有缘吧。凭缘分就能驯马？我不信。当然也需要实力。既然这马与公子有缘，那就把它送给你吧。当是姑娘好眼力，不过君子不夺人所好。多谢公子。请问公子尊姓大名？无名之人不甚重要，有缘自会重逢。公子，你与他有缘，还请公子赐个名字吧。此马健壮有力，能逐风云，便叫逐风吧。轩有缘，与我也有缘，只是现在你老了，我也老了，累了，就别再撑下去了。厚葬主峰，是把养马人杀掉。是林轩，主峰走了，我有厉尘兰来锦州城先生的朱峰此时离开，是不是不祥之兆？但是我实在是等得太久了，如果是错，这一次就让我一错到底吧，我一定要让你醒过来。